相亲要娃娃亲哥们买单，自己喝这么多水。刚才相亲我没相中，完了人走了，我寻思过来你给我买个单啊。你相亲完也让我来买单了，那我可关注你呢。那不行你喝点，让我喝别人剩的。不是，这都没喝多点儿，再一个人家不买单。你吃醋了？我没生气。你知不知道我为什么让你给我来买单？因为除了我不会有人再给你花钱。你看你说那话，我为什么不叫他给我买单？我为什么不叫他们给我买单呢？我为什么偏偏就叫你给我买单呢？你在我这里很特别呀。刚才那个女孩求着给我买单，我说不用，我心里那个女孩会来给我买单的，所以你来了。真那么重要吗？当然。那你能给我买单吗？能。那你晚上给我吃饭去吧。要求有点多了吧？你别他妈给脸不要啊、哦！我知道一家好吃的，有大腰子。走。不是，昨晚有事儿呢。啥事儿没有？跟我走。